学台语文的一张精批，我会记得头摆听到你的声音的时阵，我就有一个真奇妙的感觉，迄感就是恋爱的感觉。你讲的每一个字，拢亲像在唱歌同款。我一直拢毋捌和你见过面，一直到前年年底第一摆看到你的时阵，我就知影我捡到宝啊！你生做比我想象的模样搁较水。我发现我只要看你一摆，我就搁一摆有初恋的感觉。伫我的眼内，虽望有真侪人看你无，不过你犹原活了真有自信。虽然一直有人想要甲你抹黑，甲你压迫，偷换你的名，不过你永远遐尼坚强，像天顶的星同款，遐尼光，拢袂互拍败。为着你这粒上珍贵的选择，我愿意奉献我的一世人。爱你。